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博生科技郑哥，今天讲一下整体回降比例。整体追踪盈利过程中，整体收益比达到最高值后出现回降，当回降至整体收益比最高值减去整体回降比例时，追踪结束，卖出持仓的数量。举个例子，大饼手上整体持仓的均价为55000美刀，设置整体止盈比例为2%，在价格57750美刀的时候触发整体追踪止盈。当追踪至最高的价格59000U 的时候，出现了回降，也就是回降我在机器人上面所设置的2%。从59000刀是当前的行情价格，55000刀是我持仓的均价线，均价线跌2%，也就是跌1000美刀。那么好，当前价格59000刀减去1000U 等于58900，代表着追踪结束，执行这个止盈命令，这个就是整体回降比例。换个字面理解，叫做追踪止盈的回降比例。